大家好，金牌娱乐。自从7月份《奔跑吧》节目第五季播出完毕后，不少网友和粉丝都在等待节目的最新进展情况。特别是由于限娱令的影响，很多媒体都爆料，跑男不仅要退出黄金档，而且八位固定 MC 会有人退出，并且还要改版成明星加素人的模式。虽然这些传闻并非都是空穴来风，有部分内容也算是有鼻子有谱，但跑男节目组却一直没有做出澄清。特别是有关八位成员能否再次齐聚第六季的问题，更是用了隐含的话语做出说明。只不过在昨天，李晨的电影《空天猎》在南京举行见面会，会上有位跑男爱好者就大胆提出了自己的问题，而且全部都是和跑男有关的。也许是李晨的心情相当不错，面对观众问题还是知无不言。首先，该观众问道：“跑男第六季都说要停播，有没有最新录制计划呢？”李晨回答相当痛快。2018年春节前后，跑男第六季将会开始正式录制，而大家最关心的肯定就是嘉宾人选问题了，特别是陆地夫妇的鹿晗与热巴能否再次会师呢？估计受到了保密条款的限制，李晨在这个问题上说的相当隐晦，但是他表示大家喜欢的人应该都在，估计八人组十有八九又会重聚了吧。虽然此前大家一直担心跑男第六季能不能顺利开录，而且还要推出黄金档的问题，但是就在前天，奔跑吧节目还获得了微博年度品质电视节目大奖，足以证明业界对他们的肯定。所以说，按照目前的进度，只要没有大的意外，跑男下期节目还会如期出现在大家眼前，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